兔子。他一直说兔子是鸡鸡。应该什么东西都是鸡吧？哎，那一群就这样排队走过来了。这是应该是鹅吧？上次我们来的时候，那个树底下还躺了一只好大的猪，躺在那边。那是猪今天休息。猪说今天太热了。这里好天然哦。就回来了。啊，兔子在。